时间了，等我不忙了，上班的2点一线和每天准时打卡，这并不是我期盼的长大，难道我想要的只是这些吗？租房压力大，上涨的房价，生活一地鸡毛，我想写一下。自由的风吹不到我的头发，这状态对吗？可世界这么大，不出去看看，难道不后悔吗？想要山想要海，要自由和爱，我不想要再等待。这城市的雾霾怎么能遮盖属于我自己未来？我的青春错过，难再重来，快乐更难买。时间无法倒带，就要享受现在。人生真的不是比赛。